这家伙这都赶上了，这不是推土机走钢丝那种感觉吗？哎呦我天，你可小心点，慢慢的啊，别上去。现在的手动叉车还能这么样玩？这家伙一个挨一个，全自动这是。这机器整的啥玩意儿？哎呀，这有点像大面皮啊，这怎么还能再放进去啊？这啥玩意儿？这拖拉机搁这翻这地啊，那一天啊肯定费不老少油。你瞅这地干啥样了？这泥土都成块了。这活好啊，和我放风筝差不多。你瞅大哥这顿咬，这家伙你这风筝线可比我那个粗多了。哎呦我天，太长了。这拖拉机下车，这家伙还站俩人啊，怕跳头啊还是干啥呀？哎呦我天，你俩可小心点，你可别一招就飞了。这家伙卡车装完化肥啊，上面还得再上两辆拖拉机。这家伙装的是满满又当当，这家伙是一点空间都不浪费。这船你可得慢点开啊。哎呦我的天，这两边的水啊都呲这么老高啊，慢点的，我的天，你这哪是船，飞艇啊。